我真的超爱用砂锅做菜，一口气又入了三个。今天做了超好吃的排骨腐竹卤蛋，排骨超软烂，鸡蛋先划几刀方便入味，排骨里加一些腐竹，味道更丰富。锅里放入所有的香料和冰糖，炒出焦糖色，再下入排骨，炒出糖色。不会出错的卤排骨酱汁，做出来的超好吃。中小火焖煮50分钟，再加腐竹焖煮10分钟。做出来的排骨超软烂入味。